我找人帮你们拍手。哇，你们怎么那么棒？你看，充满肯定感直播，你只要订阅主播就帮你拍手。闭嘴啦！拜托，罐头音效也是要找的很辛苦的，好不好？闭嘴哦！闭嘴！要你说话，要你说话，要你说话，少在那边乱说话，少在那边唧唧歪歪。我告诉你，我还可以绕人来笑你们哦。感谢入教。笑他们鸡鸡笑。笑他们鸡鸡笑。你不行，不对，你回答错了，我没有拼音，我很大，密度很大。对。出题，密度的弟弟大吗？大。感谢入教。观众的鸡鸡小吗？小。观众是弟弟吗？是。你们就只能朝着我的胸部打，都是被你们打平的啦。我成绩很大过啦，机车坏，你们好坏。